这台从惠州拖过来的奥迪 A6，前面减震趴的不能再趴了，先拆下减震测试一下，果然侧水漏气严重，减震漏气保险公司是不予赔付的，4S店也只换不修，更换一条全新减震就要16000。拆开可以看到缓冲胶老化严重，而我这边还不到换新的1/20就能修复回去。接下来就看我如何操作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可以动动你发财的手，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嘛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花上万换新，还是来我们这里维修回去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